今天我们来拆一个奥特曼拉杆箱，把这个蓝的打开，小卡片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这个车钥匙糖，毛毛虫棒棒糖，KT 猫巧克力。小蛋仔棒棒糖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吃绿色的，小蘑菇，看看金色里边是什么？是一个汉堡糖。红色里边是小软糖。这个像不像一个奇趣蛋？打开看一下，还真是一个奇趣蛋。